办公室里，一名法警歪着头睡到打呼。先生有这么好睡吗？他沉浸在美梦中，不愿醒来。民众投诉这名黄姓副法警长从上班就开始呼呼大睡，早上9点半再睡，下午3点左右还是在睡。这间安静的办公室不断传来打呼声，法警同仁不堪其扰，录下影片，气愤控诉。只有他的话，那可能不好，也可能不安全。如果睡整天，确实感觉不是很好啦，是不好啦。我们没有来这边办过事，但是这样看这样子的话，当然是觉得不是 OK 的啦。这名打瞌睡的男子是高雄少年及家事法院的黄姓副法警长，同仁从去年6月18开始拍影片搜证，控诉他几乎天天偷懒，每个影片眼睛都是闭着的。他的座位在羁押人犯的法警室，但每天上班睡饱后就开始上网玩手机，声音放出来完全不理会他人感受，睡觉的打呼声、手机搞笑影片的声音，甚至还讲电话谈生意，整个办公室都是他的噪音，就连在警备车上还压着人犯也能睡到打呼，离谱行为令人傻眼。经调查，黄姓副法警长确实有于上班时间因精神不济而打瞌睡的情形，这一部分本院将依公务人员相关法令办理。另外，黄姓副法警长是否有在下班时间从事网络直播一事，这一部分因为尚待调查了解实情。下属认为黄姓副法警长身为主管职，领着主管加给，上班时间睡觉玩手机无事可做，下班后还兼差直播带货，却年年考绩甲等，实在是非常荒唐。高雄少家法院调查后证实，黄姓副法警长的确上班打瞌睡，但网络直播还有待调查，若涉及不法将依法处置。东森新闻在高雄报道。